赶回来帮你输了800cc 的血，这个血量是身体无法负荷的，所以他一输完血，马上就休克昏倒了。是在小史密特吗？那种被牵连却不忍心责备对方的感觉，我懂。也许是他牵连了我，但也是因为他，我才死里逃生的。我病危的那天晚上，我能感觉到他一直在呼喊我，整整一晚，他叫我不要放弃，叫我醒过来。如果不是那个声音，或许我就会一直睡下去吧。米雪，你搞错了。那天救你的人不是史密特，是宇轩。啊？你是稀有血型，你记得吗？当天血库缺血，是宇轩特地赶回来帮你输了800cc 的血，这个血量是身体无法负荷的，所以他一输完血，马上就休克昏倒了。可是，一到晚上，他就马上跑到你的床边，陪了你一整晚。廖子，他第2天就回去工作了。不过他在走之前，有特别交代我们要好好照顾你。我真担心他的身体。我的愿望就希望你平安。现在看到你气色这么好，我怎么会失望？原来是他。快喝啊！我跟云跑很远才买到的。好了好了，我先放这啊，你要喝再自己喝。云雪身体也恢复得很好了。云云总算可以睡个好觉。哎，我们在一起了吗？哪有？你不要乱说啊！远景那边得到了一些一手资讯，云云很快就可以洗脱罪名的。真的？凶手是谁啊？哎，不管是谁，小梅，你有没有想过，那到时候云云就恢复明星的身份，也许会变得更有名。那这样你们就没办法像现在这个样子朝夕相处了。是啊。可是，他刚经历伤痛，我怎么可能？是谁？你，对，你爸爸，你爸爸啦，你的爸爸啦，你忘记啦？狗狗，对呀，它叫做小笼包，是妈妈的宠物。可是有一天啊，我不小心把小笼包掉到水里，我找了好久都找不到它。结果大家都跟我说小笼包已经死掉了，我就好难过，一直哭一直哭。可是后来啊，爸爸就把小笼包带回来我身边。爸爸厉不厉害？厉害。然后嘞？然后妈妈就爱上爸爸，就有你啊。你爱不爱妈妈？爱吗？爱。爱呀，那你亲他。棒！如果我真的跟他表白，他真的会接受我吗？来，把你钱包给我。你要干什么？小兵啊，如果有一天云云问你狗是从哪里来的，
你就说从老家捡到的。啊？什么狗啊？哎呀，我能帮的就这么多啦，其他的要靠你自己拉啊。哎，对，是西高地白梗，记住哦。高地白梗是个什么？哎，我的钱包，你待会拿我钱包干嘛？喂，廖总，一雪，怎么了？谢谢你。一束花而已，小事。我是说，书写的事。也是小事。我一雪，我早就已经说过了，我是心甘情愿的，你不用报答我。廖总，如果你还是觉得很内疚的话，那就帮我做一件事吧。你说上刀山下火海，我都会做。那倒不用，以后别再叫我廖总了，听起来很生疏。哦，宇轩，谢谢你。那既然不生疏了，我等一下还能再过去看你吗？当然可以啊，你不会嫌我烦吧？不会。那就好，等我见。桃姐，桃姐，什么的？哎呀，这小明丢三落四的，我有几次出去一趟，麻烦你帮我把他钱包交给他。好。云云，你怎么一个人坐在这里？这个是洗衣他要我交给你的。哇，他在搞什么？小明，那只狗是你家的狗吗？如果有一天云云问你狗是从哪里来的，你就说从老家捡到的。我以前养过一只一模一样的，连胎记都一样，可是它后来掉到水里不见了。哦，这个是我在老家捡到的，西高地白梗。它还活着吗？在老家，我妈照顾着。你想见她吗？下次我带她来台北。谢谢小明，小笼包还活着，太好了！你真的是我的贵人。姐夫，是大美。不，这个其实我女儿还在养病哦，你在这里跟别的女人搂头抱抱啊？妈，还好意思叫我妈？你这个丫头，要不是我们来，正好抓包，你是不是打算一辈子都要骗我？伯母，对不起啊。你不要说话！这么久嘞，我真的以为你是一个什么总裁，原来只是个小跟班，比我们米雪还小。妈，你们怎么知道我在这里啊？姐，妈联系不上你人机，就打电话去公司问，他们就说你受伤了。怎么不高兴我来啊？我才应该嘞！我怎么有你这么不孝顺的女儿啊？
我怎么有个这么不争气的姐姐啊？我还以为我们要嫁入豪门，鸡犬升天了。别闹啊你！妈，我只是怕你担心嘛。你说的比唱的还好听嘞，怕我担心。你看看你自己，你当狗仔这种不正经的工作，你怎么对得起你死去的爸爸哟？姐，狗仔拿的都蔡依林的签名吗？妈，对不起，是我骗了你，但你相信我，狗仔也是正当的职业啊。至于男朋友，我有更好的人选了，这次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有多好？